大家好，我是汽车机械师沧海。最近呢，我们看到一些新闻啊，就是说很多汽车品牌呢，就是纷纷降价，大跳水。最近呢，就出了个笑话，就是说有人说啊，就是说的笑话，就是说特斯拉和比亚迪还有雪铁龙三家玩斗地主，特斯拉叫地主，比亚迪呢抢地主，雪铁龙呢一看不让我活了，直接呢就把桌子给掀了。无论怎么跳都没有雪铁龙呢跳得漂亮。有很多人呢说是汽车市场崩盘的号角已经吹响，那再过几天呢就会产生蝴蝶效应，挨个崩。其实我觉得大家想多了，雪铁龙啊，它本身呢其实就是一波营销策略，但这个策略呢有利有弊。有利的地方呢是利用了政府的补贴，既清了库存啊，多卖车又打响了名气，这种广告效果呢其实超级好。反正本身也没有什么销量，就拼一把死马当活马医。当然，负面效果也很严重啊！谁敢说它永远不恢复原价呢？你等它恢复原价之后啊，人家都想着那12万去了，谁还能花21万去买它呢？那不成活活的大冤种了吗？因为你这次降价处理的车啊，大家一定还会继续等你再次降价。雪铁龙的品牌形象呢，恐怕难以挽回了。就甭管你是清库存，还是说新车下线直接拉出去卖12万，以后呢，这个法系车真没有办法往这个高端走了。整不好呢，就直接把自己就地就给玩死了。就是比较知名的车企呢，像这种玩法的呢，的确很少见啊，但这绝不是整个汽车制造业的崩盘，也许只是利润回归正常而已啊，也未可知。怎么说啊？看在税收的面子上，国家也不可能让他们整体崩。你要说是车企面对就这个新能源降价，没有什么办法，只能也跟着利润压缩啊。接着呢，产业链受些影响，我们这些打工者啊也能受点影响，这个呢倒是有可能。但广大就是想买车的这个消费者却能就此机会呢捡一波便宜。有人说啊，汽车会越来越便宜，继续等呢就能抄他们老底。有这种想法的，你想的则太多了啊！你别老底抄不着呢，再让人家给你忽悠沟里去。汽车价格呢，一定是越来越低啊，是不假，但需要一个漫长的过程。也许这个过程呢，需要10年8年的，也未可知。所以说啊，暂时有便宜的就赶紧捡一下，不吃亏啊。这种便宜事儿呢，不是年年有。你看中的车型呢，优惠比较大，赶紧买。你比如说，再过2、3个月汽车旺季，这个价格肯定要回升啊，绝不能像大家想的那样一直往下落啊，价格呢到谷底啊，那不就真崩盘了吗？刚才我说了，我们国家是不可能让它崩盘的。说到底呢，这波汽车价格大跳水，还得感谢人家特斯拉啊！要不是特斯拉呢连续降价，它东风雪铁龙呢能来这个价格大跳水吗？昨天呢，他卖21万，今天他就卖12万，啊，就这么跳水。其实他刨去成本呢，弄不好呢，他还能赚你个5、6万。俗话说得好，买的没有卖的精。但我提醒大家，还是那句话，你想抄底捡便宜，捡台车那绝对是不可能啊！特别一些大品牌，他就是把这个车扔了，砸了卖废铁，也不可能啊，让我们消费者捡那么大一个便宜。在他们眼里呢，消费者这个毛病啊不能惯，你惯坏了啊，都搁那等着捡，他那车还怎么卖啊？以后，但从此以后啊，多数车企降价销售将会成为常态，那倒是真的。降多降少呗，但是直接降价一半咱就别想了。降价那是必须的，也符合商品的发展规律。毕竟发展高科技啊，什么工业革命啊，归根结底就是为了咱们人类自己服务的。以后呢，被淘汰剩下的那些车企啊，生产的汽车呢，也必须产量高、质量好，才是他们的生存之道啊！像以前靠强权、靠这个信息不对称、靠双标、靠垄断、靠压榨，也绝对不适合他们再这样继续玩下去了啊！谁玩谁死啊！不信大家看着。反正现在他们的车呢，越卖不动越是好事儿，销量低呢才是正道。其实汽车和房子啊，通通都一样。咱没事呢，看看咱们车的利用率就知道啊，就咱们多数车辆的利用率呢并不高，有很多家庭呢就是为了应对限号才格外加购另外一辆车啊，特别是一些大城市的家庭啊，就是哪台车不是半年前呢？它都接近饱和了，就这个车的保有量。再说那汽车呢，又不是什么黄金，多买点兴许呢还能升值。你说这东西谁买谁赔，买了就赔钱，你谁家有多少钱呢？停车费、买车位、保险、检车、维修、加油，哪样不需要钱呢？
不说别的地方，在我们这里农村呢，就算不用买车位和这个缴纳停车费，光一台车呢，其他费用加在一起啊，没有个1.4万5万，你根本就下不来。大家可想而知，辛辛苦苦一整年，我们才赚个4万5万的，就是一般人一台车呢就把你支出去了1.5万，谁能受得住？我相信我们绝大多数普通人呢，也就是这个工资水平，可想而知啊，利用率不高啊，他就不会买车，没钱呢，他也绝不可能买第二台车。你看一个国家工业发不发达，咱们就看汽车的价格，工业越发达，汽车价格它越低。现在来看呢，汽车价格呢还是没有降到位。我记得当年桑塔纳人家建议7、8万，就是卖7、8万，最终呢确定16、17万出厂啊，所以啊，就是这波价格只是价格归于正常的开端。本来呢，外国同样的车都比咱们国内便宜，不信大家可以去看一看啊。这崩盘那是不可能，只要不是就是大部分资本家都要套现啊，大家不用担心啊。如果都要卖低价套现，那就有问题了。我们肯定会想，是不是有事儿啊？有没有战争什么之类的？还有人说呢，都新能源汽车了，什么年代了，谁还买燃油车？燃油车不降价呢，就要全军覆没。其实呢，这话说的也不对。一个是电池技术没有革命性突破之前呢，这个燃油车呢，绝不可能被完全替代。再说了啊，我就感觉强制执行的排放标准呢，就是把这个碳排放拱手让给了列强啊，让给了外国。自从咱们进入国四啊，那真是一年就换一个标准啊，更新换代速度简直太快了，便宜呢也都让列强们捡去了。再一个就是没有燃油车搁那摆着，它电车不定怎么没底线呢？你现在好像有的电车价格呢是降了，降了很多，但那也是被逼无奈，不就是被这个油车给逼的吗？他俩之间呢，就是你打我，我打你，争夺消费者这块大蛋糕。就像两个人玩跷跷板啊，一个上去了，一个再下来，保持平衡，其实挺好。你等有一个被撅飞了啊，就剩一个了，绝对不是什么好事。另一个呢，就剩下那个就会毫无顾忌的割消费者韭菜啊，割的差不多了，国家再把这个该收的税费啊收一收，把失去的再从这个电车上面找回来。最终呢，就找回来这部分钱呢，最终这钱呢，还是由我们消费者承担。所以说大家呢对这点要心知肚明。所以说眼前有便宜呢就赶紧捡，不是每天都能天上掉馅饼啊！咱们也没有必要心痛这些车企，我们始终是韭菜，人家车企呢天生就是镰刀。他们所有车企就是本来定价呢都有很大问题，再加上这个税那个费的啊，你比如说那一台埃尔法在国内卖100多万，你咋想的卖100多万呢？等岛国才卖30多个啊，30多万。你 WTO 这么多年过去了，这还这样，我也不知道是咋回事啊。对咱老百姓来说，汽车呢它不能当饭吃啊。你就看现在光过春节啊，就我们村里啊，你就各个路上都能看到停着很多车。要说找个停车的地方都难呢，那是多少夸张了些。但多数家庭呢，也基本都有小车，小车呢已经接近了饱和状态。车企降价卖车呢，见利就走，也不失为是一种聪明的行为。这对于我们广大消费者来说呢，无疑是一顿盛宴的开始啊！这顿大餐呢，一时半会儿呢还不会撤。我们吃席的呢，要瞅准机会就给他一筷子，多吃菜，少喝饮料，千万呢别吃花了眼，把那不愿吃的呢也吃到咱们的嘴里啊！不光汽车，还真希望接下来咱们的房地产呢也能在不崩盘的情况下呢跳水啊，结婚的彩礼呢也能在保证女方质量的情况下呢跳水。有很多年轻人啊，甭说结婚买房子啊，你就单单一个彩礼呢，就打下了多少鸳鸯。说实话啊，我儿子20好几了，至今呢也不敢谈对象，没钱腰杆就不直，就怕谈了对象，人家又要彩礼又要楼。好了，谢谢大家，我是汽车机械师沧海，我们下期见。今天呢就说到这里。